莫师伯，莫师伯，莫师伯，在下令狐冲叩见莫师伯，请莫师伯现身一见。师伯之称不敢当，令狐大侠这些日子你好快活呀。晚辈没有别的爱好，只是嗜酒如命，刚才多有失礼，还请莫师伯恕罪。你自己甘赴浪子之名，旁人自也不来理你，可一个女人为了你甘赴十年囚禁，名震四海的少林寺也因为你要遭殃。过去的数月之中，晚辈一直被人囚禁，江湖上的事情一概不知，几日前才得知莹莹有可能被困在少林寺，现在正欲前往，这十年囚禁又是怎么回事，还请莫师伯明示。看来你确实不知道内情，快起来说话。江湖上盛传魔教圣姑任大小姐亲自背着你上了少林寺，说只要方正大师救了你的性命，便任由少林寺处置，要杀要剐，绝不皱眉。有这种事？哎，这位任大小姐虽然出身魔教，但对你却是至诚至情啊。少林寺两名大弟子都命丧他手，可是他为了救你舍命上了少林寺啊，他已经是全然不顾自己了。方正大师不愿就此杀他，但也不能放他，因此将他囚禁在少林寺，让他十年不得离开。任大小姐属下的三教九流听到这个消息，都拼着命去救他。唉，听说少林寺这半个月来一天也没有安宁过，勤道的人有上百人之多呀。那些旁门左道的人见单独去少林寺不成，就广集人手结盟而去啊。我听说他们计划下月十五在五霸岗会盟，选出盟主。唉，这些人狂妄自大，好勇斗狠，这群乌合之众扑向少林寺，不但救不了任大小姐，而且很可能会毁了千年古刹少林寺啊。假如被人利用，由此而引发武林一场大浩劫，那后果是很难设想的呀。那可如何是好？现在只有一个人能够力挽狂澜。谁？你。我？不错，现在的形势只有靠你了。老朽已经知道你不是无形浪子，而是少有的俊杰，老朽这想求你了。莫师伯，真是折杀晚辈了。莫师伯，晚辈能做什么请尽管吩咐，令狐冲万死不辞。好，你曾经你曾经在五霸岗上和那些人有过一面之交，再加上你和任盈盈的这段情缘，那些人想必能听你的。只要你在下月十五之前赶到五霸岗，当上了盟主，就可以控制住局面，天下才能太平啊。前辈，老朽从不饮酒，今日破戒为令狐少侠壮行，来。
好。好酒。老朽已经为令狐少侠备好一匹快马，少侠多加小心。多谢莫师伯，后会有期。我们六个就是一个，一个就是六个，大家都听我们的号令，我六兄弟就是盟主了，谁再敢跟我啰里啰嗦，我就把他撕成四块。嘿，对，都听见没有？听见没有？听见没有？你是我大哥的老子，那自然就是我们的老子了。我倒看看你像不像我老子。抓我老子！抓！哎，我看看，不像我，我有那么难看吗？有点像老三。一下如何？令狐冲，嘿，令狐冲，你们啊，你们将这位朋友扶起来如何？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看看你啊，依我看啊，这位仁兄的相貌跟六位的可是截然不同。你们六位可比他要俊美多了。对，就是嘛。六位桃兄。个个身材魁伟，眉清目秀，谁都知道六位桃兄那是行走江湖、行侠仗义的玉面英雄。大家说是不是？对，我妈当年说我们六个是丑八怪，原来我妈说的不对呀。嗯，你说，哎呀，那令狐冲。你才是天下敢说实话的人呐！哎，刘冲，勇气可嘉呀！对对对！哎呀，你只不过有些时候说实话呢，也是要冒着生命危险的。哎，韩国月轩，你妈本来说的就不对了，你们只有六个人。怎么胡说是丑八怪呢？应该是丑六怪呀！啊！令狐冲，老头子，我是令狐冲啊！哼，我当然知道你是令狐冲了，总先生。各位朋友听着，圣姑曾经有个令谕。无论哪一个见到了令狐冲，务必将他杀了。圣姑自当重重酬谢，大伙儿可都知道吗？都知道。我们怎么不知道啊？就是啊，是啊。我们只知道圣姑钟情于令狐冲。对。我倒要问一问，圣姑为什么要杀令狐冲啊？对对对，是不是？圣姑是为了让公子不要离开他。原来如此，这圣姑可真是个怪人呐！对对对，这圣姑真是个怪人。令狐冲，你要是娶了她呀，你每天就不能离开她了。各位堂兄，令狐冲，
府有令，让我们大家把你杀了。可你武艺超群，刚才老头子这一刀砍你不到，成你手下留情，没有取老头子性命。众位朋友，大家亲眼目睹，不是我们不想杀令狐冲，而是我们杀不了他。哎，老头子他不行，我就更不行了，你们大家也不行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是。圣姑，只要我们杀了令狐公子，并没有规定非用刀子不可，我们用上好的美酒醉死了他也是可以的。这叫做不能力敌，便用智取。大伙儿听着，说到相貌之美嘛，当然要数桃谷六仙喽。但这接圣姑闯少林的大事，跟相貌可是没什么关系了。对，以在下之见，还是请令狐公子为盟主，请他来发号施令，主持全局。大家意下如何呀？好。当山脚下，你们是什么人？敢来这里打人？武当山脚下又怎么样啊？啊！武当山脚下人人都会武功。嗯，你们是哪路人？敢来这里撒野？你们可真是不知死活呀！不要笑了，想打架吧？好。让我来跟你们练练。嗯，借把剑来。我借你。啊，小心。你想跟我试一试？什么你啊我的，他是我们盟主令狐公子。是啊，没事，你怎么不长眼睛啊？不得无礼。不长眼睛。盟主好啊，我这个人就喜欢和盟主比划比划。那好，晚辈就得罪了。就是。什么招数？
丰台师叔曾经说过，天下武术千变万化，不论对方的招式如何精妙，只要是有招就有破绽，说不定这圆圈的中心就是破绽。但不是破绽，我这一剑刺入，我的手臂也给他绞断了。哎，令狐公子果然剑法高明，胆识过人呐、啊！佩服，佩服！老先生承让了，请跟我来。你们大家在此稍候，我去去就来。哎，你干？哎。哎，干什么去了？令狐公子干他干嘛去了？不知道啊，你怎么回事？前辈，晚辈令狐冲拜见前辈。少侠请坐。前辈剑法神通，晚辈得意非浅啊。令狐冲，年轻一辈人物中有你这样武功的很是少见，刚才老朽已经拜在你的剑下。少侠，虽然你有时过于狂放大胆，不拘习俗，却不失大丈夫的风范啊。不敢不敢，晚辈声名狼藉，行为不端，现已不容于师门啊。年轻人锋芒外露也在所难免，不过境界自在心中，评价是你自己的，任何人也不能够增一色减一分。岳掌门一向待人谦和，为什么这次对你？哦，不，恩师对晚辈情若生父。你不忘本，这也是你的美德。哦，老朽失言了。你是从何人那里学的吸星大法？哈，晚辈于无意中学得，当初并不知道它是吸星大法。啊，这吸星妖法虽然神奇，但是对你的危害却很大，学得越深害处越大。少侠要悬崖勒马，及早的停止对四功的修炼啊。是，晚辈也知此术不正，以后绝不用此功害人。嗯，哦，还没请教前辈是？啊，老朽在武当山修炼，道号冲虚。啊，原来是武当掌门仙长亲临，请恕晚辈刚才无礼。啊，请起。今天贫道在这里等候少侠，是要告诉少侠一件事情。少林寺方正大师早在半个月之前就把任大小姐放出少林寺了。此话当真？你可以不相信贫道，但是应该相信武当门派的信誉。晚辈失礼，道长一言九鼎，晚辈不敢有半分怀疑。只是不知任大小姐为何到今天还没有现身江湖。我也在想，他会不会被人利用啊？只是任小姐一天不现身江湖，那些绿林朋友绝不肯善罢甘休。即使我不当盟主，也会有别人去当，到时只怕对少林寺的危害会更大。世事如白云苍狗，随时随刻都会有千万种变化。
少侠能把自己置于潮头，老朽佩服。道长放心，我这次上少林寺一定以大局为重，不让群雄毁坏少林寺一草一木，也绝不乱开杀戒。好，至今也只好如此了。但是贫道要奉劝你一句，虽然任大小姐对你情意可嘉，但她毕竟是魔教妖女。试问天下多少英雄豪杰为情所害呀、啊？令狐冲的这条命是任大小姐所救，即使回报给她，又有什么可惜的？那好，就这样吧。前辈，就此别过。少侠保重，后会有期。来点什么？随便捡几个拿手的来。好，等着啊。哎，吃好啊。杨二看茶来了，茶来了。杨二，再来壶酒。来了。小姐，请用茶。来了。好酒好酒。老板娘，你可看见有上千的人马从这里经过？是有好多人。昨天晌午，有。
你可是莹莹？爹，爹，你真的还活着？一个人想办法活下去，总有一个让他活下去的理由。你就是我活下去的理由，莹莹。我的女儿，已经先到了，就请出来吧。哟，大妹子，多日不见，更加年轻漂亮了。嘿，令狐冲，你这样见谁夸谁，要是让任小姐知道了，会待会我见任小姐，我一定告诉她。收拾你！喂喂，大哥哥，我已经来了好一会儿了，却不见一个和尚。真不知这少林寺搞的什么鬼啊！没有人。苏先生，送上拜帖。是。盟主，寺内空无一人。各位英雄，少林寺方丈曾与我有救命之恩，今日我们来此只为迎接圣姑，请各位看在本盟主的面子上，不要杀伤寺内僧俗，不要擅动寺内一桌一凳，大家说好不好啊？好。黄河老祖二位先生，你们带各位首领随我进去，其余众人在此歇息片刻。
到寺里的僧人都逃走了，少林寺僧人武功高强，怎么会逃走呢？哎，他们会不会布下机关埋伏，暗算咱们？方正大师乃是有道高僧，应该不会使什么阴谋诡计。老总，盟主，寺内到处都查看了一遍，没有发现一个和尚。弟兄们都进少林寺了？都进来了，拦不住。奇怪的是，这寺里所有的东西都没了，连吃饭的家伙都带走了。看来冲虚道长说的果然是实情。那个老头是冲虚道长？是。他说什么？他说少林寺其实早在半个月以前就已经将圣姑放下山了。少林寺并不是怕我们，是方正大师以慈悲为怀，为了避免这场血光之灾，才率领僧人离寺而去。华山派掌门岳不群先生到。哦，快请。是。大师，华山派姗姗来迟，请方正大师赐罪。华山派能千里迢迢来少林相救，老衲代表少林众僧深表感激。大师啊，快说说情况怎么样。令狐冲已经带了上千人马进了少林寺。这个混账东西，他怎么能够冒天下之大不韪？啊，大师，虽说他已经被我逐出华山门派，可是我的脸上还是觉得没有光彩啊。我看不然，有令狐冲给这帮旁门左道做盟主，我心里倒踏实许多。相信令狐冲是很讲信义的，他不会对少林寺做出什么不利的勾当。道长说的对呀，令狐冲的本意并不想当那个旁门左道的盟主，只是为了少林寺的安全才不得不为之啊。我看大家说的极是，我相信过不了多久，那些旁门左道之人会在令狐冲的劝说之下退出少林寺。一切已经安排妥当，请左盟主示下。我的看法跟各位的看法相反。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，这上千号人中，投靠魔教的人占绝大多数。要是任我行和任盈盈也在其中，那用意更明显。我们若是坐以待毙，这少林寺就会毁于一旦。我相信令狐冲的为人。就算令狐冲没有太大的恶意，恐怕到时候他也难以控制。我看未必。各位兄弟，各位朋友，咱们在来的路上，武当山冲虚道长对我说，少林寺已经在半个月前放了圣姑。啊，放了圣姑。
不可能啊！大家听一下，我怕大伙不信，才带着各位上了少林寺。现在大伙都眼见为实了吧？各位朋友，其实以武功修为而言，少林武僧个个都不在我们之下，更何况他们还有各路好手相助。少林寺方正大师率众僧弃寺而去，并不是他怕我们，只不过是少林寺并不想与我们为敌罢了。这说明少林寺对我们各位英豪的信任。也对，大哥哥说的对，这少林派是武林中第一名门大派，这次竟然全寺逃之夭夭，那岂不是千百年来从未有过的事啊？既然我们来了，就要显示一下我们的威风。是是是，对，把少林寺砸得个底儿朝天，再放上一把火，让他们以后永远也不敢小瞧我们，行不行？令狐兄啊，跟少林寺老和尚有交情，我们不可以动手砸。说得对。那我们用火烧啊！万万不可！我已经说过了，谁要敢破坏少林寺一草一木，可别怪我令狐冲对他不讲情面。要是圣姑真的离开了少林寺，那江湖上为什么没有他的半点消息？是不是圣姑被他们给杀了，他们反而说是放了？王总，我以为要想查出圣姑的下落，只有从少林寺入手。苏先生有何高见？我们一面请朋友下山打探少林僧的去向，一面采购粮食，大伙儿在寺中守株待兔，以便大和尚们自投罗网。对，快给我们弄点吃的去，我们都快饿死了。你看这，就是我们都快饿死了，弄吃的去。快去，快点弄点吃的啊！好，快找点吃的吧。那就烦劳黄河老祖二位先生，带两百名兄弟下山。青红街的朋友，跟我下山。走！师兄，有人从寺里出来了，快告诉山下各派兄弟，把道路让开，让他们安全下山。是。是谁下令动的手？盟主，盟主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我们被包围了，他们把守了下山的路，咱们中计了。是少林寺的僧人吗？不是少林寺僧人，是苏家人。我们下山还不到三里路，就被一阵急箭射了回来。我们中了空城计了。什么？盟主，事到如今，咱们就拼死冲下山去，要不然这上千人就要被活活困死在这少林寺内了。好，大伙儿听着，咱们稍安勿躁，跟我一块下山去看看再说。不是下令退出了吗？这是哪一派还在放箭？师兄，各派的人都已经退出，但仍有几百人不知是何门何派的，局面已经无法控制。令狐冲领着一帮乌合之众，倒也能守规矩，可我们这些名门正派却有人在搞阴谋诡计。我已经下令嵩山派弟兄退出包围圈。弟兄们冲不下去，伤亡已重，我看还是暂且退回寺中再做计较。好，让大伙先撤回少林寺。阿弥陀佛，罪过罪过。唉，没想到老衲清修多年，
今日却被人利用，成了杀戮生灵的罪魁。方丈，您不必自责，这些个旁门左道竟敢来骚扰少林寺，他们是死有余辜了。他们已经被逼回寺中。天黑之后用火箭攻之，连四带人一举两不成。